姑娘他爸今天吃你们菜头肉，姑娘你就吃火锅吧。还是你妈对我好吧？火锅也好吃。呀，这梅菜扣真没有菜耶。这肉啊藏进去了。这底下没肉啊。给我吃火锅给你吧。你吃白米饭。妈你让我吃火锅呢。你吃白米饭吧。老爸一天天就知道欺负我。你那里料那么多，你给我吃点。我还不吃呢。看老爸吃着还挺香。这火辣辣的。当然了，这是正宗的重庆的牛油锅底，当然辣了。你多吃点这川粉，这川粉好吃。这粉齁齁弹弹，真好吃。家人们，给大家推荐一款正宗的重庆自热火锅啊，它是牛油锅底的，里面自带蔬菜包和川粉包，像这样一盒啊，在超市要卖到15到20块钱。今天在咱们这儿，我给你两盒，再加两盒，再加三盒，一共到手是七盒，只要39.9块，合着一盒啊只要5.7块。你平时啊放在家里啊，放在办公室里啊，可以多囤一点。吃完之后呢，也不用刷锅了，也不用刷碗了啊，真的是特别的省事儿啊！我给姐妹们放在视频下方小黄车了，感兴趣的抓紧时间去囤吧。你咋吃火锅了呢？我给你的梅菜扣肉，你咋不吃呢？就是白米饭，哪有扣肉啊？姑娘，你看看中间。